来，你听好了啊。听到没有？一打方向就吱吱的响，就这个问题。如果你去 4S 店的话，你猜他敢收你多少钱？明明很便宜，也很好修，但是到了店里，动不动就要收咱们几大百甚至上千，这不是拿我们当冤大头吗？今天我就来告诉你，车上这些异响到底要怎么解决。第一，打方向盘的时候嘎吱嘎吱响，不要花钱去修方向机，你直接花80块钱把减震器上面的平面轴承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过减速带的时候嘎吱一声响，不要花钱去修底盘，直接花15块钱把平衡杆胶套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三，跑高速的时候嗡嗡响，速度越快响声越大，不要花钱去检查变速箱、检查发动机，直接花100块钱把轮心轴承给它换掉就 OK 了。第四，你掉头的时候咯噔咯噔响，不是别的毛病，你直接花120把外球笼给它换掉就 OK 了。第五，车子走水泥路面的时候咚咚响，像打鼓一样，直接花70块钱把减震器芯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六，打火的时候叽叽响，不要听那些修理厂瞎忽悠说要修发动机，你往皮带上，你看，给它浇点水，响声如果消失的话，直接把这个皮带给它调紧一点就 OK 了。第七，一踩刹车就吱吱的响，不要花钱去修刹车，你找一个空旷的地方踩几脚急刹，1分钱不花，问题立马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车知识。车内放香皂，打死想不到。经常开车的朋友，车里一定要放一块香皂，非常的实用。第一点，下雨天后视镜会积水，上面会有大量的水珠，影响视线，行车非常的危险。咱们只需要把香皂涂抹在后视镜上面，用毛巾擦拭干净，后视镜再也不会积水了，非常的清楚。第二点，当我们的车门胶条老化之后，过减速带的时候会有咯吱咯吱的异响，我们只需要拿块香皂把它涂抹在车门上，异响就会消失。开关车门的时候，车门会有咯吱咯吱的异响，去修理厂检查会让你更换限位器，其实出现此类问题就是限位器不够润滑，用香皂涂抹一下，异响就会消失。第四点，当我们车在行驶的时候，油箱、油管、水箱、水壶如果有泄漏，只需要用香皂在砂眼的位置涂一下，就可以堵住泄漏，在应急的时候特别的管用。咱们的车在跑高速的时候能听到像开飞机一样的嗡嗡声，而且速度越快这个响声越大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今天我来告诉大家。通常遇到这种情况，你去 4S 店维修，他们会让你更换机油，更换变速箱油，更换这个皮带轮，有些地方还说实在找不到问题就把这个发动机给它打散，看看里边有没有什么毛病。其实啊，一般遇到这种情况，大家千万不要乱修啊，以免白花冤枉钱。今天我来告诉大家，你就记住了，车子在跑高速的时候，如果有像开飞机一样的嗡嗡声，而且不管你的档位是挂在空档还是挂在 D 档，都会有这个声音。速度越快，响声越大的话，咱们直接到修理厂，让他把这个轮心轴承给它更换掉。换完之后，问题就可以彻底解决。更多用车养车方面的知识啊，关注我，每天晚上8点半直播说车。这么新的车，8000块钱都没人敢要，你知道是怎么回事吗？来啊，看好了，车主跟我说，他这台车有个奇怪的毛病，每次去加油站加油只敢加半箱油，只要把这个油箱给它一加满，车子就会打不着火。你看啊，我现在试一下。好，你看这个油表刚加满的油了啊，来，3、2、1，打火。看到没有？的确打不着火。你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。这个毛病已经出现了2、3个月了。车主在外边换过火花塞，洗过节气门，洗过油路，换过油泵，前后花了2、3千块钱，问题没解决。然后车主通过私信找到我的时候跟我说，这一次要是我过来还搞不定的话，就把这台车8000块钱给他处理了。今天咱就看看到底能不能在这儿就帮他把这个问题给他解决了。车子打不着火啊，一般就3个原因：油路、电路还有气路。油路、电路之前那些修理工该修的都修了，该换的都换了，现在就剩下气路了。那说到气路的话，我现在怀疑有一个零件有问题，而且是很多修理工都特别容易忽视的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是这个零件，看到没有？就是它叫碳罐电磁阀，咱们给它拆出来检查一下。拆
拆起来特别简单啊，先把这个插头给它拔掉。OK， 再找个工具把这颗螺丝给它拆掉。你看，插进去，逆时针一拧，这就拆松了。这个工具到处都有，5金店也就几毛钱一把。好，你看这螺丝就拆出来了。螺丝拆掉之后，就可以给它拿出来了。你看，这就拿出来了。把这个管给它拔掉，轻轻一拔，你看这就掉了。然后顺着这个管捋一下，把这头也给它拔掉。OK， 你看这不就拆出来了吗？它其实就是一个电子阀门，通电之后打开，这2个管就接通了。断电之后关闭，这2个管就不通了。我现在怀疑是断电之后它关闭不严漏气了。咱们来试一下，找一杯水，把这个电磁阀的一头放在水里，另一头用嘴吹气，看通不通。看到没有？我还没用力，这就吹通了，果然是它有问题。那既然找到问题的原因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啊，省得白花冤枉钱。你把这个电磁阀给它放在地上敲几下，让里面的阀门回位。这就好比过去你们家电视收不到台，你给它拍2下就能正常收到台了。好，敲完之后我们再来试一下。哇，好，看到没有？已经不漏气了。那接下来咱们就给它装回去，看一下车子能不能打着火。装起来特别简单，给它放进去，然后把这个管给它插回去。OK， 把这一头也给它插回去。OK， 也插好了，装回螺丝，最后插回这个插头。OK， 已经装好了。那接下来我就上车打火，看一下车子能不能打着。一会儿要是问题解决了，老铁们帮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，踩刹车，挂 P 档，来准备，3、2、1，打火，着了！哇，动力很强劲了，走去前面看看。哈哈，搞定了！看到没有？一把着，兄弟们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。你们觉得这个问题我收车主多少钱合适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车知识。出问题了吧？这是车主刚花8000块钱买的2手车，买完之后他才发现这台车有个奇怪的毛病，每天只有晚上才能打着火，只要这个天一亮，怎么打都打不着，把那个车主给吓坏了。车主通过私信找到了我，今天咱就过来看看到底是怎么个事儿。这是我带的工具，先上车打火试一下。你看啊，现在是中午的12点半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来试一下看。看到没有？的确打不着火。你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。之前已经有修理工过来给他看过了，给他换了火花塞，洗了节气门，洗了油路，换了油泵，花了1800多块钱，问题没解决。车主找到我的时候问我，像这种疑难杂症会不会搞？我说搞不定的话，这台车我给你买下来。车主说年轻人不要太气盛。我说不气盛那还叫年轻人吗？今天咱就看看到底是什么原因啊。其实像这种疑难杂症咱们不要一上来就乱修乱换，那跟换件工有什么区别？咱们只要把思路捋清楚了，解决起来特别简单。就比如说他这台车是晚上能打着，白天打不着。你看晚上白天，现在昼夜温差这么大，很明显是跟环境温度有关，是吧？说到环境温度的话，你来看，一般来说是发动机后边的这个水温传感器有问题。这个水温传感器会根据发动机的温度来控制点火和喷油，如果它坏了，就会导致车子打不着火。但是你看这个水温传感器这么新，明显车主已经在外边换过了，所以说毛病肯定不在这儿。其实除了这个水温传感器以外咱们车上还有一个零件也跟温度有关，而且是很多修理厂都特别容易忽视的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是这个零件，看到没有？它叫进气温度传感器。我现在怀疑是它有问题，咱们给它拆出来看看。拆起来特别简单啊，先拔掉插头。然后这里有个卡子，看到没有？你给它扳住，然后往外拔。你看，这就拔出来了。拔出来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好，问题的原因找到了。来，你过来看。哇塞，你看这个传感器这个头上，看到没有？
这么多积碳把这个传感头都给裹住了，怪不得车子打不着火。那找到问题原因之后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，省得白花冤枉钱。找2张纸巾铺在地上，然后找瓶清洗剂把上面的积碳都给它洗干净。哇，你看多脏！这个清洗剂到处都有，网上也就3-5块钱一瓶。哇，真脏啊！这个进气温度传感器啊，它其实就是一个负温度系数的热敏电阻，温度升高，电阻减小；温度降低，电阻增大。电脑根据这个信号来控制喷油量。你像现在昼夜温差这么大，白天气温比晚上要高很多。如果它太脏的话，电脑判断不准实际温度，以为白天气温还像晚上一样低，就会加大喷油量，导致混合气过浓，就有可能出现打不着火的情况。好，你看，这不就洗干净了吗？看到没有，跟新的一样。那接下来咱们就给它装回去，看看车子能不能打着火。安装起来也很简单，把这个传感器的头对准下边这个孔，然后往里边一按，听到咚一声响，这就装好了。最后插回这个插头。好，已经全部装好了。那接下来我就上车打火，看一下车子能不能打着。一会儿要是问题解决了，老铁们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他不是说白天打不着吗？你看。现在是下午的1点多一点，是吧？大白天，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了啊！踩刹车，挂 P 档，来，准备，3、2、1，一把着！再试一次，3、2、1，一把着！看到没有？走，去前面看看，还什么疑难杂症？这不就搞定了吗？看。发动机运转的多平稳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